朋友啊，来，我们讲一下，我想喜欢哪种男生。暂时不会拍拖了。我喜欢男生一定要疼小孩子的。心底好的男生还是很 attractive 的，真的。怎样心底好啊？心底一定要好 ，like 很会帮人家这样，不可以 flat， 不可以 flat。啊，要成熟也是可以，可是你可以在人家面前，你可以在人家面前成熟，在我跟我的时候，你可以小孩子，那种男生很好。I mean like 好像，他跟其他人的时候跟你的时候不一样，来、like, 跟你的时候他会很可爱，很小孩子很可爱 ，OK， but depends 一到有 serious 的东西出来的时候，你不要再用那种小孩子的态度来对， yeah， 我要嫁给的人。I mean like 现在我暂时我想的啦，你嫁的人不需要很有钱，可是要他会努力去赚钱，要想真正的男生，因为有男生哦，喜欢睡觉啊，懒惰啊，其实你看到他你就想打他两把。那么讲一个男生哦，你不有钱，家里有没有钱不是一个重点，重点是他的人有没有尝试过去的。努力去赚钱啦，来，努力赚钱，男生就是很不错的啦。